欢迎收看《电玩宅速配》，我是六。不可思议，炼金术士又回来啦！炼金工坊系列的特色，除了很长游戏名称之外呢，每个作品都有一个自己的特点哦。在《不可思议之书》跟《不可思议之旅》之后，这一次将会带来怎么样的冒险呢？我们一起来看看莉迪跟舒瑞的梦幻旅程吧。炼金工坊系列最新作《莉迪和舒瑞的炼金工坊》，不可思议绘画的炼金术士。天啊，这名字真的有够长！本作是描述双胞胎姐妹莉迪与舒瑞在不可思议的绘画世界中进行冒险的炼金术 RPG 游戏，并以绘画作为主题呈现。原本帮忙父亲一同经营炼金工坊的两人，某天听见了从地下室传来的声响，感到好奇的姐妹俩就走向父亲曾告诫过绝对不能进去的地下室。怎么爸爸们都喜欢把秘密藏在地下室嘞？却在偶然间被卷入画中的世界，一同在其中探索并磨练炼金术，也下定决心要让他们的炼金工坊成为全国第一。于是姐妹俩便开始一面寻找回家的道路，一面探索着奇妙的世界。本作是不可思议系列的集大成，将炼金工坊系列独有的魅力做最完美的呈现，玩家能体验到日常世界与绘画世界互相交织而成的奇幻故事。游戏中将可以穿梭在两个世界游玩，也能自由切换姐妹两人进行游戏。除此之外，前作中的角色们也会登场，像是高人气的苏菲就能成为和玩家并肩作战的伙伴之一。本作预定今年冬季发售，台湾目前确定将在2018年于 PS4 Steam 平台推出，有兴趣和可爱姐妹们一起冒险的玩家可不要错过咯。